特写。脸都红了，别告诉我晒红了。早到了呀，郑成老师。当然，我们更早。十一怕迟到，非要提前20分钟。我怕堵车。对。我平常跟朋友见面都会提前15分钟到，刚刚花了5分钟的时间，本来想去买门票来着，结果去了之后才知道现在已经免票了。我们进去吧。好。我们自己逛自己的。大家来过青龙寺没有啊？没有。好，来到青龙寺呢，就一定要知道它的历史。那青龙寺呢，是1996年被国务院列为国家重点文物保护单位的。在1986年，青龙寺引进了1000余株的樱花树，植于寺院，一共有12个名贵的品种。那说到看樱花呢，就一定要来到青龙寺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这里有最齐全的樱花品种，最悠久的樱花种植历史，最珍贵的樱花文化，还有最值得大家欣赏的樱花风景。好，接下来大家跟着我往后走，我们往里面看一看啊。后面的朋友跟上来啊。没录好啊，杂音太多了。我们去那儿看看吧。看来你对西安很感兴趣。嗯。